王心凌参加大陆综艺《浪姐三》再度翻红，17日二公联手谭维维带来很不一样的舞台。王心凌造型波浪卷发，配上大红唇、极短小洋装、小露香肩，加上过膝马靴短裤，展现超强气场。真希望，哎呀。他们选了草东没有派对的经典歌曲《山海》，两人在台上互飙高音，惊艳全场，让在台下的那英直呼：王心凌敢于唱一首跟她完全不搭的歌，她就是一种蜕变。不仅成功打败薛凯琪，配上留恋的组合，综合个人喜爱度，更力压了强劲的 Jessica 等人，获得排名第一。经过一公失败送走队友，王心凌曾因此出现低落心情，还曾透露想打包回家。这次挑战成功，据说是经过了很多的努力跟沟通，两人也在台上兴奋又抱又跳。王心凌自从参加浪姐，甜美形象再度掀起热潮，而这次超反差酷酷女形象想必又会再火爆一波。